张三事业有成，年薪100万，光棍。最近他搬到了加州，加州的收入税是按照税阶来计算的，最高的税阶是 12.3%。在收入在100万以上的时候，他追加一个1%的心理健康服务税，所以如果年薪超过100万以上，最高的税阶是 13.3%。那张三的情况，年薪100万，联邦收入税32万9429美元，FICA 收掉3万0554美元，州税会收他10万6263美元，张三总计交税46万6246美元。他税后净剩收入是53万3754美元，他的收入税率是 46.62%。在1年365天当中，相当于有170天是给山姆叔叔免费打工。